今天的发现科学专题要带您来关心到热拿铁，因为上面盖了一层奶泡，比起美式咖啡能更有效抑制下方咖啡液体的晃动程度，带您一起关心。很多人每天都要喝上一杯热乎乎的美式咖啡提振精神，但装得满满的咖啡，不论是开车或走路，一个不小心大力晃动，很容易就会洒出来。但假如换成加了厚厚奶泡的拿铁咖啡呢？两杯相比之下，明显看见拿铁不管是晃动的幅度或是泼洒出来的几率都降低不少。接下来就要从科学角度带大家来认识咖啡的泡沫避震原理。加入水，用来增加粘滞性和保湿性的甘油以及厨房清洁剂，再利用搅拌器混入空气，高速搅拌产生大量泡沫来模拟拿铁奶泡。这边呢要来测试呢流体的粘滞性，好，所以呢我们会把流体呢加到玻璃板上，然后看它散开的情形。好，所以呢首先呢我们加入的是水，将两者都倒到玻璃片上，如果是纯液体立刻就会散开，反观泡沫这边则是整坨聚集，不会轻易分散。溶液分子之间的吸引力这件事情呢，我们称它叫做粘滞性。刚才的实验里面我们直接把它倒到玻璃板上，那你会看到水一倒上去马上就滑开来了。好，但是呢如果是泡沫倒上去的时候呢，它其实并没有那么容易散开，那这个是分子跟分子之间的吸引力，所以造成它之间的粘滞性比较高。再来看看除了液体跟泡沫本身的粘滞性，液体和容器之间的附着性也有影响。在倾斜的玻璃板上，水一样立刻全部滑落，但如果是泡沫则是缓慢下滑。由此可见，当流体跟壁面之间的附着力或者摩擦力较大的时候，越不容易滑动。最后直接以水和泡沫来模拟覆盖有奶泡的拿铁咖啡和美式咖啡，在相同力道摇晃之下，可以很清楚看到泡沫能大幅抑制液体的晃动程度。泡沫要避震呢，最主要原理是因为我们这个泡沫会压在原有的液体的上方，而泡沫本身呢，它的粘滞性是很高的，而且它跟壁面之间呢的附着力也很大，所以当我们在摇晃的时候，它在这边等于会有一个阻尼的效果，也就是它会把这个液体呢刹车住。因为泡沫本身的粘滞性，再加上泡沫借由和容器侧面的摩擦以及两者之间的附着力来消耗抵消液体晃动能量。这也就是为什么盖有奶泡的拿铁咖啡相较美式咖啡更不容易泼洒出来的关键原因。不同的材质里面呢，其实我们要看泡泡跟这个壁面之间的附着力的大小。对，那如果附着力越大的话，那它等于它的这个阻尼的效果就会比较高一点点。那如果是比较光滑的，或者是跟泡泡之间的这个附着力没有很高的话，那相对其实它就没有作用。不同的制作成分和不同的容器材质，效果也会有所差异。泡沫防震未来也能应用在高危险液体的防震等等实际应用层面，让小小科学原理发挥大大功效。